传统八声，第二声甲第六声是重复，所以我甲八声变做七声，经过排列来互音看觅咧。看罗马字练习语感，需要重复练习。这种排列是为着后壁要讲变调做准备。甘毋对，甘甘甘甘甘甲甲甘甘甘甘甘甲甲二一七三五四八，第二条、第一条、第七条、第三条、第五条、第四条、第八条。滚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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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讲讲讲讲讲国国，狗西唱罢狗必落。咱即摆甲头前四音落好，后壁三音暂时莫阁念。咱来听头前的四音的音感。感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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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滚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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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讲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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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狗西唱罢狗西唱罢，请你重复练习几遍啊！这四声练习就好。